小飞，你找到什么代志啊？喂，张罗罗，我们店哦，搁有卖出的迄鸡卵糕哦，就食不了了。啊，你甲小川哦，做伙来退啊。小川，你莫用这种眼神看我啦。庄海伦今仔要去找你哦。你说我跟你斗三工，哎呦，好朋友一句话绝对替你再想要到底啊。等下哦，我著甲张罗罗伫迄个充满爱意的烛光底下浪漫跳。喂，金公妹啊，我跟你讲啦，我绝对袂认输的啦。曾小贝，那个做白工啊啦，就算讲你即马甲所有垃圾拢捡好，赶快好好阿甲花去。曾小贝，不是讲要去你的店，想怎不好叫我来吃？讲话给恁哥嘞。好听啊嘞，阿表示讲金公妹真正要甲曾小贝斗相共啊。即马时间已经暗啊，我想要来走啊。小川哦，就麻烦你替我送你回去啦。曾小贝，你到底想要甲我讲啥物？嘿妹，你到底想要讲啥？亲爱的张露露，请你跟我做伙深呼吸，我闻到恋爱的味道。曾小贝，你恋爱的味道，那也闻起来跟水杯车哎。曾小贝，你是鼻塞还是脑残啊？这你还吵，你竟然跟我发到情话绵绵。你哪会拢不伫遐？